始。当然，中国免签这个非常重要的成果，送给中华民国庆祝百岁生日。好的，那我们要请院长以及部长稍作休息，那我们恭请总统稍作停留，我们要进行颁奖仪式。这十位幸运的民众可以获得我们非常限量的，听说发照日期是民国100年1月1号的护照，以及我们新台币3000元的便利商店礼券一份。好的，那我们要邀请十位得奖民众依序上台。好的，非常恭喜汪四海先生，麻烦请往前舞台前，谢谢，请热情的掌声恭喜汪四海先生。接下来恭喜，真的非常非常的幸运哦。再次掌声恭喜洪小妹妹。接下来恭喜黄婉仁小姐。接下来恭喜徐志润先生。再次掌声恭喜徐先生。接下来恭喜李凤满小姐。接下来恭喜方韵涵小妹妹。接着恭喜蓝世豪先生。恭喜吴伯树先生。恭喜林鸿儒先生。接着恭喜周竹爱小姐。好的，在这个当中，我们要恭请院长以及部长上台来与总统得奖民众进行合影留念。得奖民众将您的建国百年护照以及奖品放在胸前，感谢您。我东西好像太多了。好的，好的。你都没有补。
帮你打到镜头。快点，不要耽误太久。妈妈来这，妈，快点。好可怕。你这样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独立十位，等一下再一张。来，这个我帮你拿口罩。那个待会玩给你看，好不好？哎，你这镜头要朝上哦。好了，用力，很用力，两只手，很用力，很用力。OK， 好了，拿起来，可以了啦，可以了啦。还要换这个。